啊，咱小家的哩，小家的哩，咱潮州花江，咱潮州花江，感谢，咱潮州万事业哟。参与这边，啊，咱的三江，咱潮州的二十一里的平安条件，啊，咱的花江先来出发，哦，感谢你，咱这协办单位，咱的。潮州万事业哟，非常感谢，我哋要做几百分。
感谢咱的咱台新亚庙，这三天来，而且配合开桥照顾，阿个咱听着，咱的花轿，无得轻松，一百块钱一，二十万块钱，谢谢，感谢你，谢谢。